台语歌手洪荣宏三兄弟为父亲洪一峰所制作的音乐电影，这个月21号就要上映。而在片中饰演年轻时洪一峰的歌手林俊吉，今天中午迎娶美娇娘。而洪荣宏呢，特别以儿子身份到场祝贺。由于洪荣宏从小就被父亲要求吃大蒜、喝生鸡蛋，所以他今天也准备这些东西，反整这位电影中的老爸。纯熟转音唱着洪一峰经典歌曲《快乐的牧场》，台语歌手林俊吉大喜之日，洪荣宏特别以儿子的身份到场祝贺。因为在纪念洪一峰的音乐电影里，林俊吉演的就是年轻时代的洪一峰。比比年轻时的洪一峰跟林俊吉，一双大眼睛配上一张菱角嘴，模样相当神似。有一次我真的做梦，梦到洪爸爸，洪爸爸就说：“你都爱 NAN。”你要画 M 吗？真的，你都爱 NAN。他说眼神啊，就是要这样子，要放宽一点。你是的青山草无青。后来我觉得他慢慢增胖，然后去注意爸爸的一些小动作，他跟他的嘴型、跟整个表情，然后唱歌的样子，跟从这个侧面，然后胖胖的，那时候增胖嘛，所以真的是很像我爸爸的。而洪荣宏送上的结婚大礼竟然是鸡蛋、蒜头跟红萝卜，因为洪一峰从小逼洪家兄弟注重养生，每天还得吞生鸡蛋、蒜头、红萝卜。片中林俊吉同样要求小童星吞下这些东西，让洪荣宏大呼：“总算抓到机会反整林俊吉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来，感谢啊！来。”洪荣宏整新郎官，让洪一峰对儿子们的铁的教育在婚礼搞笑重现。民视新闻张伟、龚海的报道。